根据上午11点的最新资料，目前台风的位置来到了台北的东南东方，大约380公里的海面上。目前的强度是属于中度台风的上限，暴风半径大约是280公里，而未来一段时间，暴风半径还可能会有略微扩大的趋势。台风在过去一段时间，大约是以每小时9公里的速度缓慢的北上。而预计在今天，它也会持续以比较缓慢的速度，逐渐的往北移动。而同时，它的暴风圈有可能在今天的下半天接触台湾的陆地，因此我们也针对了宜兰县、新北市及基隆市发布陆上台风警报。台风的中心大致上在台湾东方海面，不过持续为台湾带来东北到偏北风。受到这些外围环流的风以及地形的影响，在上午这段时间，我们西半部大致在云林以北的沿海都出现了比较强的回波对流发展，也带来了一阵很明显的雨势。而除此之外，北风受到地形的影响，也在我们北台湾出现一些降雨。而由于这些回波都是一阵一阵移入的，所以雨势上也是一阵一阵间歇性的大雨。此外呢，随着整个台风风向的偏转以及台风中心的接近，在我们的东北部陆地以及大台北地区，晚间的风力也会明显的增强。尤其整个风向因为地形的关系，我们预估大台北盆地在今天入夜之后将会有明显的强阵风出现。所以总结要提醒大家，今天晚上到明天上半天将会是台风离我们最接近的时候，在北台湾、中部山区都要留意明显的降雨，而沿海的风浪现在还是很大，非必要的话，请避免前往海边活动。同时，各区域强阵风的时间点不一样，那我们要提醒在北部以及恒春半岛还有兰屿的朋友，今天下半天之后，风力的状况还有机会更为明显。那此外，由于整个台风环流跟地形的关系，在我们东南部地区反而是属于背风面，可能会有焚风的现象发生。也提醒台东的朋友，今天要留意的是高温的部分。